靠生孩子就能征服世界，这才是大国博弈的终极密码。加拿大不敢轻易得罪印度，因为印度裔占了12%的人口。日本不敢得罪印度，因为印度裔帮他们搞科技。美国不敢得罪印度，因为硅谷全是印度裔的 CEO。家人们，今天咱们来聊聊印度三哥是怎样通过生娃、鸡娃就成为世界 No.1。先问你们个扎心的问题啊，现在想在硅谷当 CEO， 得先会说印地语还是英语？答案呀，可能是带咖喱味的英语。微软、谷歌、IBM、Adobe 这4大科技巨头的 CEO 啊，全是印度裔。再看东京，10年前找家印度餐馆得靠导航，现在呢，江户川区的咖喱巷能飘3条街，连711啊都去卖玛莎拉饭团。加拿大更狠，印度裔人口飙到500万，占了总人口的12%。2025年大选直接选出了22个印裔议员，街头啊都立起了16米高的印度教猴神雕像。更绝的是啥？咱们中国2025年10月刚落地的 K 签证，专门给外国青年科技人才开绿灯。印度小哥成了申请主力军，这画面搁10年前谁敢信？咱们印象里的三哥不是骑摩托开挂，就是蹲路边吃手抓饭，怎么突然成了全球包租公，把版图插遍了欧美亚？今天啊，咱不聊那些虚头巴脑 GTP 航母芯片，那都是些阳谋，费钱费力还容易翻车。咱就扒一扒印度三哥的阴招，凭啥人家呀靠原始的生孩子加撒人计划，就把大国博弈玩成了躺赢局？这背后藏着孙子兵法都没说明的智慧，看懂了你就知道，未来世界的游戏规则可能要被这咖喱味改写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几，我是大钊。你以为的三哥日常全是人家的扩张布局？先破个谣啊！别再觉得印度人出身是讨生活，现在的三哥移民那叫精准投放。咱先上组数据啊，感受下这波人口海啸有多猛。加拿大快成印度第2个共和国，2025年加拿大印度裔人口500万，啥概念？比冰岛全国人口还多4倍。多伦多的布兰普顿区啊，印度裔占比超过60%，街头啊全是印地语招牌，超市卖玛莎拉比严还全，连公交报站都加了印地语选项。更狠的是政治版图，2025年大选，22个印度裔冲进国会，占领了议员总数的6%，等于每17个议员里就有1个三哥。有加拿大网友吐槽，现在总理开会都得先问这政策印度裔选民同不同意，比问女王意见还问得清。日本以前多排外，现在连外国人想入籍都得改日本姓。现在呢，2024年在日印度人飙到了5.4万，10年间翻了3倍。东京江户区被戏称为小德里，印度寺庙、国际学校、宝莱坞 DVD 店扎堆，周末穿纱丽的阿姨能跟穿和服的老太太一起跳广场舞。更觉得是日本政府2025年专门给印度 AI 留学生发300万日元补助，约14.5万人民币，相当于包了1年的生活费，就为了把三哥给留住。这操作跟《论语》所言“近者悦，远者来”一模一样，只不过对象从诸侯变成了印度程序员。再看华尔街咖喱味的权力中心，美国 IT 行业40%的岗位被印度裔占，H1B 工作签证70%都给了三哥。硅谷更夸张，除了苹果，顶尖科技公司 CEO 都快被印度人承包了。谷歌 CEO 桑达尔·皮查伊，微软 CEO 萨提亚·纳德拉， IBM CEO 阿尔温德·克里希纳，这3位凑一起能开个印度 CEO 茶话会。关键是人家收入很高，美国印度裔家庭年收入中值12.7万美金，比白人还多6万，妥妥的最富族群。还有中国的 K 字签证，双向奔赴。2025年10月刚实行的 K 字签证，专门给外国青年科技人才开绿灯，印度小哥成了最大的受益者。这签证可不是随便给的，得是 STEM 领域科学、技术、工程、数学的高材生，要么是名校毕业，要么是科研古怪，等于咱们主动开大门，把印度的科技人才请进来。有网友就调侃，以前是中国制造输出全球，现在是印度大脑输入中国，
这反转比电视剧还他妈刺激。看到这儿，可能有人问，不就是一个名？咱中国人出去的也不少，但差别在这儿，咱中国人移民是散兵游勇，人家三哥是集团军作战，举家搬迁，抱团发展，深耕政坛，最后把移民国变成了第二故乡。这套路像极了《孙子兵法》步步为营，以迂为直。表面看是生孩子过日子，实则不战而屈人之兵的最高境界。第二，来看颠覆认知，印度三哥的撒人兵法藏着中国老祖宗的智慧。咱先搞懂一个核心问题，印度人咋就这么能生，还这么能移呢？这可不是靠运气啊，而是一套延续了2000年的生存智慧，跟咱国学里好多道理都能对上号了。三哥人实现了生育观方面多子多福的终极实践。印度现在14亿人口，每年新生2000万，比澳大利亚总人口还多。有人说这是穷才生得多，错了，这背后是刻在骨子里的人口信仰，跟咱老祖宗所说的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异曲同工，但人家执行的更彻底。印度教里有个说法，子女是生命的延续，也是解脱的途径。高种姓靠多生孩子维持家族地位，低种姓靠多生孩子博翻身机会。总有一个能考上印度理工，总有一个能出国挣钱，总有一个能光宗耀祖。这不就是周易里生生不息的朴素道理？咱是少生忧郁求质量，人家是多生广撒求概率，各有各的算盘。关键是印度政府还顺水推舟不像咱以前搞计划生育，印度从上世纪70年代就喊控制人口，但从来没有真正下狠手。为啥呢？因为他们早看透了，人口是最大的战略资源。现在印度劳动力平均年龄28岁，中国是38岁，日本是48岁，这差距比 GDP 差距还致命。人家这是养兵千日，现在终于到了用兵一时的时候。还有印度三哥的移民术，具足而居的现代版。咱老祖宗讲究安土重迁，除非活不下去了才背井离乡。但印度三哥不一样，他们是主动出击，而且都是有绝活，去哪里都能抱团，跟《礼记》里具足而居的传统一模一样，而且玩出了新高度。你去多伦多的小印度看看，印度餐馆、香料店、寺庙、学校全扎堆，连医生、律师都是印度人。刚移民的三哥根本就不用学英语，靠社区就能活下去。更聪明的是他们还搞传帮带，老家亲戚想来，先帮找工作，再帮办签证，最后帮买房，跟滚雪球似的。2023年，加拿大给了14万印度人永居签证，是中国人的4倍，靠的就是这张家族式移民的套路。这招太狠了，咱中国人移民是融入当地，结果几代下来就成了香蕉人。印度人是改造当地，把印度区变成印度飞地，文化、习俗、宗教全保留，最后反倒是当地人得适应你们。这就像老子所言，柔弱胜刚强，不跟你硬碰硬，慢慢用人口把你给稀释。还有渗透法，步步为营的权力游戏。如果说生孩子是基础，抱团移民是战术，那渗透权力层就是印度人的终极目标。这套路简直是鬼谷子谋定而后动的实战案例。咱看加拿大就知道，印度以先靠人口优势影响选票，逼着政客讨好他们，然后呢推选自己人当议员。2025年一下子选出22个，直接在国会有了话语权。接下来就是修改政策，让移民门槛对印度人更低。2023年加拿大104万留学签证，42万给了印度人，等于每2.5个留学生里就有一个三哥。这流程跟农村包围城市似的，相当稳。硅谷更典型，印度裔先从程序员做起，然后抱团排挤竞争对手，最后把自己人推上 CEO 的宝座。谷歌 CEO 皮查一刚上位就提拔了一群印度老乡。微软 CEO 纳德拉更直接，公司管理层一半都是印度裔。这就是韩非子所言，朋党为奸，但人家美其名曰互助精神，你还挑不出理儿。第三来看全球横扫，三哥占领3大高地，每一步都踩在痛点上。印度人可不是瞎移民，他们去哪干啥都精准的像导弹打击，专门挑那些国家的软肋下手。咱分3个战场细说，看看人家是怎么趁虚而入。第一，加拿大战场，靠选票绑架拿下的新印度。加拿大为啥成了印度人的后花园？
因为特鲁多政府犯了个致命错误，想靠印度裔选票巩固政权，结果呢引狼入室。2025年特鲁多上台以后，直接放宽对印度的移民政策，留学签证、工签、探亲签全放开。为啥？因为当时印度裔占加拿大人口5%，选票分量也不轻呀。结果呢，2023年一年就涌进来200万印度人，人口占比飙达12%，比美国黑人比例还高。现在倒好，特鲁多想管都管不了，印度议员占了6%的国会席位，一提限制移民就集体反对，比反对党还他妈凶啊！更绝的是印度裔的文化入侵，多伦多街头立起16米高的哈努曼神像，市政府还得拨款维护。印度的排灯节都成了当地法定假日，连邮局都发行排灯节邮票，甚至有印度裔游行喊白人滚回欧洲，这连警察都不敢管，这哪是移民嘛，简直就是反向殖民，把加拿大变成了印度的海外行省。有人说这是民族的弊端，但在印度人看来，这是顺势而为。你需要选票，我需要地盘，公平交易。这就像《史记》里说的，天下熙熙，皆为利来，只不过人家的利是千秋万代的版图。再看一眼日本战场，靠技术补位拿下的老龄化洼地。日本这国家有多傲娇呢？以前连外来务工人员都要日语 N+1，现在为啥对印度三哥低眉顺眼？因为实在没人了。这就是《孙子兵法》里所言，趁你病要你命。但人家包装成技术合作。日本现在65岁以上老人占了30%，年轻人不愿意生孩子，也不愿意做 IT， 导致科技行业缺79万人才。丰田想搞自动驾驶，没人写代码；索尼想做 AI， 找不到算法工程师。这时候印度三哥来了，人家每年培养200万 IT 人才，印度理工学院录取率不到2%，出来的全是卷王中的卷王。日本政府一看，这不就是及时雨吗？2019年推出特定技能签证，2023年放宽高技能人才入籍政策，2025年干脆给印度 AI 留学生发300万日元补助，等于倒贴钱请三哥来。现在东京的金融圈里，印度程序员比日本程序员还他妈多，连日企的老板开会都得说咖喱味的英语，要不然你没法沟通呀，没法融入人家呀。更有意思的是文化融合，印度餐馆老板学会了甜味咖喱饭，讨好日本人；日本主妇学会了玛莎拉调味儿；印度小哥穿和服逛庙会，日本老人喊跳广场舞。这就像《中庸》里所说的和而不同，表面看是文化交流，实则是印度人用软实力站稳了脚跟儿。还有那华尔街战场，靠职场套路拿下的科技制高点。硅谷为啥被印度人占领？不是因为中国人不够聪明，而是印度人太懂职场潜规则。这套路比厚黑学还厉害。首先是语言优势，印度人的英语虽然带口音，但敢说敢吹开会抢着发言。中国人呢蒙头干活，功劳全被印度三哥抢走。其次是抱团取暖，印度裔 CEO 上位以后优先提拔老乡，形成了印度帮。中国人喜欢单打独斗，互相拆台，最后是管理思维。印度人从小就辩论，懂人情世故，中国人只懂技术，不懂向上管理。谷歌就是个典型的案例，皮查一刚当上 CEO， 就把印度理工的校友全招进来，还把核心业务交给印度团队。现在谷歌总部食堂咖喱比汉堡还多，开会全是印地语夹杂英语。中国人想晋升比登天还难。有人调侃，硅谷现在不是美国公司，是印度的美国分公司。更狠的是人才虹吸，印度理工学院毕业生80%都去了欧美，在美国年薪7.5万美金，是印度的6倍。印度政府不仅不拦着，还说这是战略储备，等这些人老了，要么带资金技术回国，要么帮印度开拓市场。这就像管子里所说，欲取之先予之，看似人才流失实则全球布局。那么中国的 K 签证是引狼入室还是借鸡生蛋呢？这里边藏着大国的智慧。最让大家意外的肯定是咱们中国对印度开放 K 字签证。2025年10月1号实施的新规，专门给外国青年科技人才开绿灯，印度小哥成了申请主力。这波操作到底是无奈之举呢，还是深谋远虑？咱得从根儿上拔呀。
第一 ，K 签证不是移民签证，是人才签证。先澄清个误区啊 ，K 字签证不是让印度人来占领中国，而是请来帮咱干活的。这签证有3个硬门槛 ：STEM 领域毕业，这学士学位以上，有科研或工作经历。说白了就是挑精英中的精英。为啥挑印度人？因为人家确实有绝活呀。印度在 AI、软件外包、大数据领域全球前3，每年培养的 IT 人才比中国多1倍。咱现在搞科技自立自强，缺乏的就是这类技术人才。与其花10年培养，不如直接引进来。这就像《史记·孟尝列军传》里，鸡鸣狗盗之徒亦有用。不管出身在哪，有用就行。而且双向奔赴。印度小哥想来中国挣钱，中国 IT 工程师年薪比印度高5倍。咱想借人家的技术，印度人擅长写代码，咱擅长做应用，刚好互补。上海有个科技公司老板就说，招个印度程序员顶3个本地应届生，人家写的代码又快又稳，还懂国际市场规则。第二点，咱学的不是撒人，是用才。有人担心印度人来了会不会跟加拿大一样抱团搞小印度？放心吧，咱早有防备，这套路比36G 还周全。首先，数量控制 ，K 签每年名额都有限，而且是项目制，跟着科研项目来，项目结束就得走。想留下来得通过积分制，比加拿大严10倍。其次是分散布局，不会让印度人扎堆在一个城市，而是分散到各个科研机构、科技公司，想抱团都难。最后是文化融合，咱有56个民族，包容性比日本强多了。印度人来了，要么被汉化，要么被同化，根本就掀不起浪花。其实咱真正想学的是印度的人才管理术，人家能让硅谷 CEO 全是印度裔，靠的是抱团加传承。咱现在搞人才引进，也学这招，给人才安家费，解决子女教育，建人才社区，让他们愿意留下来。就像荀子劝学里所言，君子生非异也，善假于物也。咱不跟印度比生孩子，咱跟他比用人之才。第5，痛点暴击，传统大国博弈太费钱，三哥玩的是降维打击。看到这儿，有人就问，经济、军事、科技竞争不好吗？为啥非要学印度搞人口战术？因为你不知道传统博弈有多烧钱，三哥的套路有多省钱。这就是《孙子兵法》里所言，上兵伐谋，其次伐交，其次伐兵。人家直接用人口伐谋，成本低到离谱。毕竟他经济竞争拼不过人海战术。美国搞芯片制裁，花了1000亿美金建厂，结果呢，缺工人，芯片产能上不来。印度啥也没干，就靠每年输出50万 IT 人才，直接占领全球软件市场的20%份额。他挣的钱比卖芯片还多。这就是劳动密集型对技术密集型的降维打击。你花10年研发技术，人家花10年生10个孩子，总有一个能把你的技术都学会，还能搞本土化改造。比如日本的印度程序员把印度的软件外包模式带到日本，帮日本企业节省了30%的成本，比日本自己研发的系统还好用。咱中国以前靠人口红利搞制造业，现在印度靠人才红利搞服务业，殊途同归嘛。这就像老子所言，大巧若拙，看似笨办法，实则最高明。还有军事竞争，打不过的人口红利。军事竞争拼的是啥？归根结底是人。美国军费每年8000亿美金，但兵源不足呀，得靠绿卡吸引外国人来当兵。印度军费只有700亿美金，但兵源过剩呀，每年报名参军的人口比美国总人口还多。更狠的是海外驻军，印度人不用派航母，只靠移民到哪个国家就能控制哪个国家的政策。加拿大不敢轻易得罪印度，因为印度裔占了12%的人口。日本不敢得罪印度，因为印度裔帮他们搞科技。美国不敢得罪印度，因为硅谷全是印度裔的 CEO。这比派10万大军管用多了，简直就是不战而屈人之兵的终极版本。还有科技竞争，科技竞争拼的是人才基数。中国每年培养800万大学生，印度每年培养1500万，其中200万是 IT 人才。就算咱的顶尖人才比印度强，但架不住人家数量多呀。量变引起质变，总有一个能搞出突破性发明。硅谷就是例子，中国裔工程师技术不比印度差，但印度裔 CEO 比中国裔多10倍。为啥呢？因为人家基数大，抱团后机会更多呀。这就像韩非子所言，众力所举，无不胜也。
一个人再他妈厉害，也干不过一群人呀。再看破局之道，中国不学撒人，但要懂人口密码。咱不是说要学印度多生孩子，毕竟国情不一样，咱房价高，教育贵，养娃成本高，学不来那套多生广撒的套路。但印度的人口智慧咱得学，而且要结合国学搞中国化改造，这才是中庸里所言，取其精华，去其糟粕。咱现在的问题不是生不出，而是不愿生。2023年出生率跌破了7%，比日本还要低。要解决这个问题得学印度的生育文化，但得去掉重男轻女的糟粕，保留生生不息的精华。首先是降成本，像湖南智库提的那样，搞住房挂钩补偿，生一个孩子给购房补贴，生2个给免税，生3个给学位优先权。其次是改善观，少宣传丁克主义，多讲家庭幸福。就像《礼记》所言，婚礼者，礼之本也，让年轻人更愿意结婚生子。最后是给保障，延长产假，建惠普托育，打击职场性别歧视，让女性敢生。咱老祖宗所说，子孙满堂，不是让你生10个8个，而是让你愿意生，养得起。只要生育率回到1.8，再过20年，咱的劳动力优势又能回来，这比引进1万个印度人才都管用。还有人才观从引进来到留得住，印度的人才流失率高达80%，这是他们的软肋却是咱们的机会。咱现在搞人才引进，不仅要靠引进来，更要得留得住。这就像管子里所言，仓廪而知时节，衣食足而知荣辱。给人才足够的待遇，人家自然愿意留下来。上海做的就不错，给顶尖人才发人才公寓，甚至给绿卡绿色通道。结果呢，2024年海外人才留存率高达85%，比硅谷还高。反观印度人才全跑国外，自己国内的科技公司没人干活，只能靠外包过日子。这就是捡了芝麻丢了西瓜。更重要的是培养本土人才。印度靠输出人才挣钱，咱靠培养人才发展。华为、腾讯、阿里的核心团队全是本土人才，这才是根基就像《论语》所言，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。本土人才是最靠谱的战略资源。还有博弈观从硬对抗到软渗透。印度的人口战术本是软渗透，咱得学这招。但要搞中国版创新，比如文化输出，咱不用移民，靠抖音、小红书把中国风吹到全球，靠孔子学院把汉语热搞起来，靠 TikTok 让外国人爱上中国美食。这比撒人成本更低，效果还好。东南亚就是例子，咱没移过去多少人，但淘宝、抖音、小米在东南亚的市场份额比印度高10倍。东南亚年轻人穿汉服、吃火锅、学汉语，比印度也含中国化。这就是《道德经》所言，不言之教，无为之义。不用强迫，人家自然愿意学你的文化。大国博弈的最高境界，不是打败对手，而是同化对手。印度3个靠人口同化加拿大，而咱呢靠文化同化全球。这格局比印度3个大多了，也符合咱和而不同的国学智慧。那么2025年的世界会是咖喱味的。最后跟大家聊个有意思的话题再过25年，印度人会不会真的占领全球？咱分3种情况来预判，看看这盘人口大棋的最终走向。第一，乐观预判，印度成全球人才中心，中国成全球创新中心。如果印度能留住人才，中国能提高生育率，2025年可能会出现双雄并立，印度输出人才，中国输出技术。印度管研发，中国管应用。印度靠人口占市场，中国靠创新占高端。就像硅谷跟深圳的关系，印度一 CEO 在硅谷搞研发，中国企业家在深圳搞量产。印度人写代码，中国人做产品，最后一起把产品迈向全球，实现双赢。这符合《论语》所言，君子和而不同，各有各的优势，互不冲突。第二，咱们悲观预判，印度人口过剩，中国人才短缺。如果印度控制不住人口，2025年可能会有20亿人，粮食不够吃，就业找不到，大量难民涌出国门，引发全球人口危机。而中国如果生育率持续低迷，劳动力不足，只能靠引进外国人才，最后变成第2个加拿大。这不是危言耸听印度现在文盲率还有25%，每年有1000万年轻人找不到工作。中国现在60岁以上的老人占20%，再过25年可能占35%。到时候没人交社保，养老金都发不出来。
这就像周易所言，亢龙有悔，凡事过犹不及，人口太多太少都不行。回到现实预判，中间路线最可能各取所需。最可能的情况是，印度继续输出人才，但会控制数量，避免人才流失；中国继续引进人才，但会提高质量，避免文化冲突；加拿大、日本继续接纳印度人，但会立规矩，避免被占领。就像现在这样，印度人在硅谷当 CEO， 但美国会限制 H1B 签证；印度人在日本搞 IT， 但日本会要求学日语；印度人在中国拿 K 签证，但咱会要求签保密协议。这符合《孙子兵法》所言：“适者因利而制权也。”根据形势调整策略，不会一条道摸到黑。最后灵魂拷问：大国博弈的终极到底是硬实力还是软实力？印度靠撒人征服世界真的算赢吗？中国靠创新发展真的算慢吗？其实答案都在咱老祖宗的智慧里。孙子兵法言：上兵伐谋。印度人的人口战术是谋。道德经所言：柔弱胜刚强。中国的创新发展是柔。论语说：和而不同。未来的世界既需要印度的人口红利，也需要中国的科技实力。印度人靠生孩子拿下了现在，但能不能拿下未来呢？还得看他们能不能留得住人才。发展科技中国靠创新拿下了现在，但能不能拿下未来呢？还得看我们能不能提高生育率，培养人才。最后问大家一个问题：你觉得2025年的世界会是咖喱味的，还是中国风的？你支持学印度多生孩子，还是学现在搞创新？欢迎评论区留言，点赞过10万，咱下期扒一扒印度三哥在华生存现状，看看他们是真的能占领中国，还是被咱同化成中国通。